收看本节目的朋友、理事长、金市乡长、各分会长、各位会友，大家早安。今日纪念102年12月11号，由台湾海上竞翔总会国光海翔联合船队进行着第3关的比赛。感谢恁的收看。今日第3关的比赛咧，出海距离咧是由基隆火车条基隆火车站游出海咧240公里。今日咱来看船长咧，甲咱提供的天气。东开冬季第3关240公里，出海240公里，天气晴天，晴天。即马太阳露脸，好天。风向呢，北风，今日风势又搁无共款啦，东北风，但是北风小可偏西一点点啊，算是北风。风力呢大约5级，风力5级。浪高中浪，能见度17公里。现场气温呢大约14度。今日呢是属于干冷今日属于干冷打冷的天气。102年12月11号，你马来看咱呢？因为 GPS 跟咱电子海图 ，GPS 电子海图咧，船长给咱设定的，的箭头这点啊，就是咱240公里的顶点。今日东经的纬度呢，123度28分，北纬呢26度38分。即摆咱船会超过240公里咧，较无半迈即摆船的速度即摆降是较上界慢离放甲的时间呢，还阁差不多14分钟，阁差14分钟好到7点半放假的时，咱自动修正，你标准240公里的顶点咧，进行着第3关的比赛。即摆较重要咧，咱看咱外面的天气。今日咧，咱外面的天气咧，咱先有咱的东南边有东南边来看感谢各分会长呢，指派咱甲的人员呢，每一项处咧，拢甲咱做咱船长，咱船长呢，所有作业作事一切见证甲监督。好，谢谢大家。咱即摆将镜头刷出来外面，各分会长、各会友，今日国光船队咧进行着第3关的比赛。基隆出海咧240公里，咱来到咧240公里的顶点。即摆我靠日头光伫，拄只前3分钟久的时日头搁较光，即摆小可有一个乌云干条咧。八路摄影师，咱将这日头光咧，搁修一遍。会使讲，前2摆的头前头1公里外，你看日头光线已经照入海面上咱的海面呢闪出着光金黄色金黄色的光线，代表呢今日天气呢拄仔讲过打冷干冷的天气。各分会长、各会友，今日确实呢属于打冷干冷的天气干冷的天气呢，现在呢海面上呢风力同款，北风北风真真重的，所以讲呢，今日呢放假的时呢，咱的选手甲规划的路线呢，有可能会小可会修改，所以讲大家等候7点30分的时，咱的两面的城市呢，咱的城市的时阵对摄影师相信会甲咱录到真详细才对，因为今日呢能见度真好的。剩10秒。5、4、3、2、各分会长、各会友，今日进行着第3关的比赛。
拄则咧，不要摄影师呢，将镜头呢刷过咱东边吼，咱的东边。今仔这选手间呢，出战的动作呢，爆发力十足。离放假的时间呢，现在差不多要换3分钟了吼。会使讲，就放假嗰一久咧，所有教练呢，一只两只的数量呢，比顶一回搁较少啊吼。99%咧，会使讲所有选手甲拢离开现场，所以讲呢，拄啊伫西南边，伫咱右线，哦，其他风势问题呢，这选手间呢偏向着东南边的方向，偏向着东南边方向呢，一只看会着甲零零星星，剩2阵的吼，一阵好10只，10几只左右，剩剩2阵，还搁伫现场的。今日呢，东南边的旗头光呢，比拄则咧15分之前报的时啊，20分钟久，迄人报的时阵呢，光线呢，即摆搁较好。即摆旗头光呢，太阳落人，太阳高照。是啊呢，再次吼，再一次感谢各分会长、各会员的配合，啊，即只会使讲吼，顺利进行到第3关的比赛。啊，今日选手间呢，就放假了后，所有选手间呢，爆发力也真好伫个，啊，拢无伫现场呢盘旋，吼。啊，佮再讲，今日呢，算透着北方啦，所以透着北方的时阵，就要风势小可无改变的所在啦，有小可无改变的所在。但是呢，今日呢，个声数呢，一只一只呢，吼，大家做参考，有可能也会算真好才对啦，吼。啊，佮讲针对呢，有史以来。这几十年以来啊，咱张工程师吼，拄啊，咱有向大家报告过吼，所有咱的安全把关，所有红外线监控，以及呢，咱尾期转播的工程呢，真用心，真有责任呢，啊，甲咱做咱的现场的转播。一项厝，102年12月15号，270公里，共这个时间呢，啊，请大家感谢收看，下一项厝再见。拜拜。